大家好，我是乔姐，一个有着10年育儿经验，同时还从事中医推拿宝妈。从今天开始，我会每天跟大家分享一些育儿过程中一些误区以及小儿常见疾病调方，同时将止咳方子详细的跟大家介绍下，也希望能帮助到更多的家长宝宝哦。花椒蒸梨制作步骤：一、准备梨1个，洗干净去皮，在1/3处切开，挖去核。2、取花椒10粒，冰糖2块，放入梨中，炖中内放适量清水。3、盖好梨盖，上锅，开火后30分钟即可。4、出锅。5、捞出花椒，吃梨喝汤就行。花椒蒸梨呢，讲到这了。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